主动出击。现在是2.0进阶版的方小柔，谈及他的记仇，我决定认真的追求他。想要赢得方小柔，满都满意。谁偷了我的轮胎啊？我这个人对感情一向都很专一，我吻你，只要你敢，我就会让你心动。三立多一台30频道，每周五晚上10点，料理高教生。